父亲临终前告诉了女儿一个惊天秘密，他竟然有一个素未谋面的儿子。一段母子寻亲的故事就此开始。莱拉曾是一名出色的大提琴手，10年前她和流浪歌手路易相遇，两人一见钟情，在一个月色迷离的晚上私定终身。可专横的父亲却不同意他们交往，强迫莱拉继续追逐音乐的梦想。等不到恋人的路易只好失望离开。不久后，莱拉发现自己怀孕了，爱人的离去让她感到孤独和迷茫，肚中的孩子给了她继续生活的希望。莱拉决定把孩子生下来，岂料在孩子即将出生时却遭遇了车祸。等她从医院醒来，父亲告诉她孩子不幸夭折。然而莱拉的孩子其实并没有死，而是被她狠心的父亲送到了孤儿院。一晃10多年过去了，如今的莱拉早已离开大提琴舞台，成了一名小学的音乐老师。看到别的孩子和妈妈有说有笑，她总会不自觉想起曾经自己的孩子。而路易也放弃了成为歌手的梦想，改行推销起了保险。他们的孩子在孤儿院健康长大。艾文可以听到常人听不到的音符，任何事物发出的声响都充满了节奏。他对音乐有着浓厚的兴趣和天赋。其他孩子骂他是怪胎，艾文也从不反驳。他坚信自己的父母仍在人世，并决定离开孤儿院去寻找他们。而这却让母子的相遇多了份曲折。得知10年前的儿子还活着，莱拉第一时间来到孤儿院。Name？ 可他除了出生年月，对儿子的其他信息一无所知。 I don't know。工作人员告诉他，想要和孩子重新建立联系，必须按照流程填写申请表，最快也要6个月以后。可莱拉却1分钟也等不了，于是他就每天守在孤儿院门口。这天，院长忍不住质问他 ：“Explain something to me now. Why now? Why not before? Why is it so important that you want him now?” I've always wanted him. I've waited 11 years, 2 months, and 15 days to find out that he's alive. I'm counting. 院长被他的真诚所打动，于是决定破格帮助他。他把莱拉带进办公室，墙上的寻人启事引起了莱拉的注意。冥冥之中，他觉得这就是他失散多年的儿子。那份莫名的熟悉感和心灵的共鸣让他深信不疑。This is him. Yeah. 院长告诉他，艾文已经离开了孤儿院。为了尽快找到艾文，莱拉决定重拾大提琴。他知道自己提高了知名度，对于找到儿子将会有很大的帮助。另一边，艾文来到了繁华的都市，大街上各种声响带给他灵感，在他脑海里迅速形成一首交响曲。与此同时，莱拉似乎感应到了艾文的存在，可这种感觉很快就消失了。原来艾文的思绪被远处的吉他声吸引，只见一名黑人男孩正在公园卖唱，这是艾文头一次见到吉他，内心的好奇让他忍不住想要伸手触摸。小黑见状立刻出声阻止 Back up! Wait! Yo, so you messing with my equilibrium. Nobody touches this instrument but me. 得知艾文无家可归，小黑带他来到了自己的住处。这是一家荒废已久的剧院，里面住着一群流浪的孤儿，每个人都会一件拿手的乐器。管理他们的是混混威廉，他靠这些孩子卖艺赚钱。艾文对每件乐器充满好奇，趁着大家都在睡觉，他悄悄来到吉他面前，手指轻轻拨动琴弦，清脆悦耳的声音令他着迷。很快他就手舞足蹈地弹奏起来。美妙的旋律瞬间吸引了威廉，其他孩子也都接踵而来。威廉发现艾文是百年难遇的音乐奇才，于是告诉了他很多乐理知识。艾文对音乐的理解更是异于常人。隔天，他们一起来到公园卖唱。威廉先往吉他箱里放了一张钞票，接着艾文便开始了他的表演。独特的弹奏产生优美的旋律，犹如天籁，瞬间就吸引了大量路人的围观。人们跟着他的节奏点头摇摆，艾文也在音乐的韵律中感到愉悦和放松。他一个人赚的钱比其他孩子总和还要多。威廉明白自己捡到了宝，他给艾文取了一个新的名字，奥古斯特。威廉说这个名字读起来更加上口，其实是防止艾文这棵摇钱树被孤儿院找到。艾文对出名没有丝毫兴趣，他只关心将来在更大的舞台表演，会更容易被亲生父母看到。这天，警方根据线索找到了剧院。威廉害怕失去艾文这棵摇钱树，于是谎称警察是来抓他回孤儿院的。他让艾文赶紧逃跑，不要告诉任何人他的真名。艾文相信了威廉的话，开始疯狂逃跑。最后他逃进了地铁站，成功摆脱了警察的追捕。他漫无目的地走在大街上，一座教堂的歌声吸引了他。艾文循声走了进去，正在唱歌的小女孩发现了他，得知艾文的遭遇，小女孩便让他躲在床底睡了一晚。隔天，艾文被一阵钢琴声叫醒，原来是小女孩正在弹奏钢琴。艾文对这个庞大的乐器很感兴趣，小女孩主动教他了一些五线谱的知识，然后就背着书包去上学了。窗外的各种声响给了艾文创作灵感，每种声音在他脑海都充满了节奏。艾文用笔把这些旋律一一记下，等小女孩放学回来，满屋都是艾文创作的曲谱。
他对艾文的天赋感到不可思议，上午才刚刚接触钢琴，下午就能创作出如此之多的曲子，这样的天赋恐怕莫扎特来了也自愧不如。小女孩迫不及待把这件事告诉了牧师，牧师明白艾文是个不可多得的音乐神童，于是把他推荐给了音乐学院的教授。教授破格让艾文和大学生们一起学习，很快艾文就创作了一首复杂的狂想曲。教授看后更是对他的创作感到惊叹。接着艾文被叫到校长办公室，校长想让他在音乐会上指挥创作的狂想曲。 In the history of this school, we have never performed the work of a first-year student, and certainly no one of your age. But now, we've asked them if they could perform your Rhapsody. Would you like that? 艾文却问了一个令人捧腹大笑的问题。 How many people will hear it? It would be performed in Central Park on the Great Lawn. 100? Much more, thousands. Okay, because I need to play it to a lot of people. Lots and lots. 接下来的日子，艾文和大家一起排练，教授更是亲自指导他该如何指挥。艾文想通过音乐会找到自己的父母，幸运的是莱拉也收到了演出邀请，眼看母子俩就要重逢，可威廉这时却找到学校，他不由分说就要带艾文离开。 Sir, whomever you are, you don't have the right. I'm his father, all right? I have every right. 艾文说他不想离开，他喜欢这里。 He's a remarkable boy. You don't think I know that? What do? You just snatch him up off the street? That gives you the right? 见艾文不愿离开，威廉便以送他回孤儿院作为要挟。最后，艾文只好妥协，他重新回到了公园卖唱。另一边，路易对莱拉一直念念不忘，终于忍不住决定去寻找曾经的爱人。他辞去了月薪3000的工作，带着吉他来到莱拉居住的城市。他在公园偶遇了艾文，艾文对路易有种莫名的熟悉感。路易并不知道他还有个儿子，两人互换吉他弹奏起来，音乐成了他们交流的桥梁。路易称赞艾文吉他弹得不错，不应该被埋没在这里。艾文难过的表示，他原本晚上要去参加一场音乐会，却因为一些原因不能去了。路易鼓励他不要轻言放弃，勇敢去追求自己热爱的事情。或许是他的话给了艾文勇气。晚上，艾文找到威廉， I have to go now. 他把吉他还给威廉。 I'm not coming back this time. Because you have to find your parents, right? Yeah. My conscience starting. 威廉当然不会轻易放他离开，还说要把艾文给关起来。艾文见状拔腿就跑，威廉在身后疯狂追赶，很快就把艾文逼到了绝境。这时小黑及时出现，他用吉他把威廉砸晕，帮助艾文逃了出去。音乐会如期而至，莱拉作为开场嘉宾登上舞台，悠扬的琴声如同夜空中温柔的月光，轻轻洒在观众们的心田。跳跃的音符带着淡淡的忧伤与无尽的期盼，只为触达心间最柔软的地方，让人不由自主地沉醉在那份遥远的牵挂之中。思念如潮水般汹涌，却又被这份琴声温柔的包裹。演奏结束，台下响起了雷鸣般的掌声。莱拉起身，静静地眺望着远方，她多希望儿子能够体会到这份思念。可直到音乐会接近尾声，艾文也没有出现。莱拉失落地从音乐会现场离开。就在校长遗憾地宣布狂想曲将被取消时，艾文及时赶了过来。年仅10岁的他犹如交响乐的灵魂舵手，用他非凡的艺术感知力引领着整个乐团的航向。他手势轻盈而精准，每一个动作都蕴含着深邃的情感。离开的莱拉感受到了艾文音乐中的思念，他穿越人群来到了舞台面前，而路易也被音乐指引而来。他看到了人群中的莱拉，路易朝莱拉缓缓靠近，然后慢慢牵起了她的手。这一刻的久别重逢恍如隔世，时光仿佛在这一刻温柔地放慢了脚步，心底最温柔的角落被悄然触动，笑容在嘴角缓缓绽放。台上的艾文也感应到了这份喜悦，所有的等待与思念都化作了无尽的柔情，彼此的笑容里洋溢着幸福的光芒，眼眶中闪烁着激动的泪光，那是他们对过往的珍惜，也是对未来的期许。灯光中的你